这里教大家怎么装这个水冷，然后水冷的配件就是这一些，全部在这里，介绍一下。这些东西淘宝都可以搜索得到的，全部都可以搜索得到。我这个也是全部在淘宝买的。然后快拧这里是20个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8、9、10、20个，然后这个弯头，1、2、3、6个，这个弯头1、2、3、4、5、6、13个，银身座这个是7.5毫米的，10毫米的，30毫米的，两个堵头，一个旋转对接，一个止水阀。然后这个是柜子，这个是 CPU 水冷头，然后这个是显卡的水冷头，这些都是我用过的，所以看起来有点旧啊。然后这个是水冷排，360的水冷排，水导板，水导板在我们这里可以买。然后这里有个水泵的，然后 RGB 风扇，控制器。风枪，热风枪，淘宝也可以买的，20-30块钱。剪刀，剪这个水管的，然后这个硅胶条，就是这些。好，现在我们就把这个 CPU 水冷头装到主板上面。先放开。然后把这个螺丝卸下来，这个不要的。
I'm gonna go to the bathroom.
Thank you.
I don't know.